除了沾油之外的材料全部放进去，然后盖盖子。好了，吃吧吃吧。好香哦，好香哦，非常香。啊，蛤蟆骨里。这个是阿萨里。哦，阿萨里。蛤蟆骨里是变大。啊。念起来很像，但是它是阿萨里。可是我们都叫蛤蟆哎。对啊，今天要做的是蛤蟆的奶油、蒜头、酱油、白酒一起吃，很简单的烤拌料理。你会喝酒的话，一定喜欢的。今天是很简单的烤拌料理，这道料理我们还蛮常做的，因为很简单，对，而且很好吃，所以你也可以做做看，就是没什么步骤，所以一边吃一边做，一边吃一边做，一边做。一边吃，一边做，一边吃，嗯，开始哦。你们也从小一直用到烤拌吗？或是出来 Bruno 之后，蛮常会用到的？嗯，应该是 Bruno 出来之后开始流行烤拌。啊，我们是国小的时候一直有用到。你们几乎每一个家庭都有。烤盘欸，一个有，因为小朋友是蛮会吃饭嘛，然后做料理也很麻烦。那在家里做炒肉啊，还有炒面、大板炒，这种时候烤盘很方便。好的，那做做看。今天的料理很简单，奶油放进去，这个是四克，上面写四克，所以四克，但是有多少放多少。今天的料理。刚好没有什么国产之类的，所以用蛤蟆。是这样吗？忘记拿了，所以用蛤蟆。然后，大概中火到高火，中火到大火，然后蛤蟆放进去。这个已经屠杀好了，所以不要担心。然后。你们喜欢的白酒，白酒是大概这样，这样是多少？大概这样，一扎子到两扎子到一大子，范围很大，就是你喜欢的量就好。然后放，很多的蒜头，酱油是等一下哦，就这样。然后蛤蟆大概就好了，不小心没拍到。那再介绍一次，除了沾油之外的材料全部放进去，然后盖盖子。做法是这样，不小心没拍到也可以救回来的一个食谱。然后最后加了酱油，酱油是大概一大匙就好了。然后搅拌。感觉很好吃，好香哦！如果你觉得麻烦的话，酱油一开始的时候放进去也当然可以。那吃看看，好吃。这个小朋友吃的话会抢哎。嗯。谁吃比较快？好吃。谁吃比较快就可以吃比较多。嗯。嗯，好吃。蛤蟆还是好好吃哦。嗯嗯，我第一次吃到这个口味是在你姑姑家姑丈做的。一边喝酒一边吃很适合。嗯，一边看着综艺节目、嗯，新年特别节目、嗯。我吃蛤蟆的时候很喜欢这种里面没有料的蛤蟆，拿起来、嗯、啊，都喜欢拿起来这个动作。那你可以拿给我，嗯、我要吃，很快就吃完了。对啊。啊，番茄，还有意大利面，有饱足感。嗯，这个汤倒掉很浪费。还有，意大利香料，巴西利粉也可以。啊，真的很男生的，男生的料理的感觉。嗯。番茄还没熟，所以稍微煮大概两分钟就好了。好了，差不多了吧？好了，吃吧吃吧。好香哦，好香哦，非常香。然后最后放个大家很可怕的橄榄油。很可怕的部分是肉量的部分。
哇哇，用筷子的话很像铁板面，真的。唱出真的铁板面。嗯，很好吃。嗯，面都是蛤蟆的味道。嗯，吸饱饱，蛤蟆的味道都吸进去了。看起来也好吃。有人说超烫。嗯，我刚刚也这么觉得。有小朋友马上会吃光。对啊，这个只有两人份，我觉得感觉应该要吃三人份。嗯，好，今天的蛤蟆是一斤，所以大概吃两人份差不多。家里有两三位小朋友的话，可能要买两三斤。嗯，我觉得这种不用师傅的料理很棒。嗯，因为我看师傅也不太会失败。嗯，而且调味料随性就好。嗯，吃饱了。吃饱了。你们如果买到蛤蟆的话，可以做做看哦。胖姐很烫，车都烫到了。啊，对，很痛，所以这个是算是雾气。嗯，所以你们要小心一点哦。好，今天到这里哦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